印度不惜给航母开膛破肚，舰载机选定阵风，其背后的战略考量到底是什么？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前少。经过好几个月的严格评估后，印度海军为其首艘国产航母维克兰特号采购舰载机的计划终于接近尾声。法国阵风 M 战斗机已经战胜波音公司的超级大黄蜂，赢得了最后的胜利。而尴尬的俄罗斯米格 29K 甚至都没有被邀请参与竞标。据印度时报报道，印度海军在报告中指出，阵风 M 在执行作战任务时的能力以及标准方面，比 FA-18EF 更能满足印度海军的需求。不过，阵风 M 战斗机的机翼无法折叠，会占据较多的甲板和机库空间。相对的 ，FA-18EF 在这方面则较具优势。据报道，法国总统马克龙在今年3月访问新德里时，有望签下超过26架阵风 M 战斗机的合同。不过，马克龙访问印度的确切日期尚未宣布。要注意一点，法国卖给印度的阵风 M 舰载机的单价高达2.5亿美元，给人以又一次充当冤大头的感觉。而且，为了适应阵风 M 在航母上的正常运行，印度还不得不将维克兰特号航母送回船厂进行改造，甚至要开膛破肚才能使用。为什么会这样呢？关键在于舰载机的升降机不配套。维克兰特号采用了2个右舷侧的升降机，其宽度约为 9.12 米，虽然比超日王号升降机的8米多了 1.12 米的宽度，但是也只能供米格 29K 使用。在这个问题上，我们还不得不佩服俄罗斯人给印度挖坑的智慧，不坑死不罢休。阵风 M 的机翼不能折叠，其翼展为 10.8 米，这就意味着在维克兰特号上根本无法直接部署阵风战斗机。当然，美国的 FA-18EF 超级大黄蜂机翼折叠后的宽度为 9.75 米，也太大了。波音公司提出了一个解决方案，让折叠了机翼的 FA-18EF 舰载机斜着进入升降机。这么做不能有一丝一毫的差错，实际上同样是无法直接部署。所以，当印度下决心不选择米格 29K 作为维克兰特号的舰载机时，说明他们已经定下了回厂改造升降机的决心。那么，我们该如何来看待印度国产航母最终选择阵风 M 的决定呢？首先，这意味着印度军队对阵风战斗机是真爱，也就是说，其空军对阵风战斗机的评价非常高，而且明显要高于对美国 FA-18EF 的评价。其次，印度对米格 29K 舰载机深恶痛绝，证明俄制战斗机开始失去印度市场，未来其空军战斗机的采购也可能是这个结果。印度计划自己改装苏30 MKI， 退出苏57计划等等，说明他们对俄制战斗机的失望。米格 29K 的故障率高，作战半径短，坠毁率也非常高。在印度人看来，该型机根本就配不上国产的维克兰特号。不过话又说回来，米格 29K 的事故多，不光是飞机的问题，与飞行员的操纵不当也有很大关系，只是印军不愿意承认罢了。最后，印度在战斗机的采购上可能不大愿意选择美国的战斗机。虽然这次印度说阵风更合适，但是我们不能因此而否认 FA-18EF 的实力。印度现在的主力战斗机还没有美国货，选择阵风 M 可以简化后勤，暂不考虑美式战斗机的另一个原因，可能是避免在国防安全战略上受制于美国。莫迪政府在外交上玩独立自主，一旦引进了美式战斗机，那么土耳其买俄罗斯的 S-400 防空导弹后被制裁的下场就是一个活生生的案例。未来，印度航母将分为2个层次，一艘是低端货组合，也就是超日王号搭载米格 29K， 另一艘呢就是理想组合维克兰特号搭载阵风 M， 后者才代表印度人对航母舰载战斗机的期望。不过，这项交易带来的后续问题也非常多，特别是巨额的舰载机采购开支，航母升降机的改造也面临一定的难题。总体来说，
印度人选择阵风 M 舰载机，从地缘政治和技术层面看，都是一个较为正确的选择。法国人成了大赢家，而失望的不仅仅是美国，还有更加尴尬的俄罗斯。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